就是今天，就是今天，我就知道。全网最慢文艺复兴 reaction 节目文晶晶，看前场点赞养成好习惯。他一点就感觉一辈子都没有见过领导，这一辈子没吵好多。你们这样让我根本就没有办法追节目，没法改乐趣嘛。他只有啥办法嘛？可以让多活跃嘛。话不多说，今天来给你们打鸡血了，实在的带你们看很多人给我安利的 BSS 舞台。BSS 复数顺即可晋升小分队哦。三个人。BSS 他在2023年的2月6号发行的第三张专辑《Fighting》。Fighting，Fighting，Fighting。他们最近接待一个 MV 颁奖的演唱会，在我的这个舞台。比较安利给你们，我觉得要是能动摇的看完，算我输。我们动摇，哦，动摇，动摇的看。我们内心是那么的不坚定，把动摇的看完。我喜欢。这歌我听过。我怎么感觉？哦，是一个，有点像股票走势图。哈哈哈哈哈。这个歌，아주나이스하네。나이스。我喜欢的。怎么有人轻松的歌曲？안녕하십니까우석스나리입니다장단입니다순이에요登场是这么的吗？这有点复古啊，这个登场方式。我们让这首歌曲오늘다들각오하라고 Let's go. Super Touch Fighting 다들 Fighting我仰卧起坐了，就是。早上早起了一天，赶紧起床。没事。笑着就哭了。哭的就是变社畜了。很适合那种电器行里面电视里面来回播放的那种。爱狗谁要听懂了。电公司的早，他们的早操找到新销售的，销售的早操。加油！我就强，加油！我就棒。OK。温馨吗？哦，不是温馨，我也不是温馨。我想想
还续命，射出去歌，飞出加油歌。快点！这个我真的，就是我们就能感受到他掰的那一瞬间的力量。整首歌我就记住两个字，我们是 BSS， 加油！我想起以前我们大学有一个兄弟，就是每次遇到任何事情之前，他就会阿姆的 boss， 我说你说啥子？自己加油，或者是同一个意思。哦，这串烧，这串烧。啊，喂，好听。好，叫我宣布岗位转入，岗位转入，开始吧。驾！啊，卡驾。Ladies and gentlemen, they call us boots on the moon. 뭘 좀 아는 놈들이 뭘 좀 알려주려 해 이게 뭔가 싶을 걸. 근심 걱정 가득 찬 세상 사이 걷어차. 那个办公室那个，哎，你看这个事情有点华尔街，知道吗？有点感。那个叫什么？有点小李在办公室。我并不觉得华尔街这样是个褒义词。哎，我也是觉得，我也觉得。陈奕迅演的那个歌舞剧，叫什么办公室？这个，非常的。哦，华丽上班族。好累哦，我觉得唱着啊，我觉得。大莲花的嘛，最后一首了。哈哈哈哈哈哈！这个节目适合放在春晚。他队友吗？哦，其他团的。자지금부터여기에계신가수분들밴분들다저희를따라해주시면감사합니다 OK OK 看卡曲的就是卡左曲。现场的粉丝都关心演唱会的还不如他们一起吧，我上班咱就是想演别唱还是好好像这就很厌烦，真的很厌烦这种氛围，真的好好玩。他们的舞蹈设计真的假的？真的假的？Thank you.
근데우리언제돌아와就是今天，就是今天。啊！好的 ，BSS， 你们啥时候是金门第一啊？说的呢？我比较想看的是僵尸类的。不是玩嗨了，就是玩嗨了。Shout out to my SVT members. Thank you. 干嘛 ？Thank you. 嗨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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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好玩。那个导播就是啊，我们会回来的，跟上他肯定会回来的。哥，我们什么时候回来呀、啊、？Right now， 我就知道他们要回来。翻译过来就是今天，就是今天。你有没有看过日本的那个广告？就是一个后辈，他是一个销售，就是他说销售都拥有一双强健的大腿那个广告。他刚才说那个陈奕迅那个华丽上班族，有点那个味道。当时没有说他们是华尔街之狼，我们说他这个适合在华尔街去卖 MV。那在这里边哈，很多的那种有趣的舞蹈设计动作啊之类的。首先很嗨，其次很累，我觉得他们他好适合放到那种剧里边。我觉得他们三个可以去那种写字楼里面去给他们打气，给他们 fighting 唱这首歌。他们本来在工作。三个突然啪推进来，音乐开始放，飞飞飞！新生物，了解一下。我不说为啥子，反正我想到了之前有一首歌哈，就感觉蛮像，就是 Nobody 那首歌。啊我的意思是啥子哈？我的意思是这种音乐哈，就是我喜欢感觉听很多韩国的现在最近的歌，或者是之前这两年的歌，就觉得他们可能有时候越写越复杂很多东西，因为大家审美够了嘛，大家好像总觉得要在歌里面讲点啥子啊，要去抒发点啥子啊，或者是要在技巧上面去展示点啥子啊，很难听到那种很纯粹的。为了开心。对，为了开心。罗马的我听得很开心啊，很开心啊，听得真的很简单，但是听到会很开心，而且很舒服。就是很直接的让你感觉到。看多本来点我呢，对啊，如果你非要在那种时候也要叫我加油，然后还要给我讲一堆道理，我他妈还不如去听那个我已经惯习啊，每天上班上到三更半夜，一人骑摩托车。够了，这两首歌真的很大道至简，加完油就去做它，翻听完了就加深多义啊，加深多义，加深点赞，加深软件三点。下班，下班，散会，拜拜，散会。